经文14篇，诗篇46篇。上帝是咱的避难所，咱的气力，是患难中及时的帮赞。虽然地大变动，山刷到海中，海水野涌哗吼，山因为海中摇绝，咱拢免惊。有一条河，伊的水流，互上帝的城欢喜，就是至高上帝徛起圣的所在。上帝踮伫遐，城一定袂摇动。天不光，上帝就帮赞伊；列邦哗吼，列国动摇。上帝出声，地就烧扬。万军的统帅，上主甲咱同在。雅各上帝做咱的要塞，来看上主的所做，看伊伫地上奇妙的作为。伊压一根斩断枪，放火烧战车，伊互战争拢煞，全地和平，拢静落来，就知我是上帝。我伫列邦受尊崇，伫全地受尊做大。万军的统帅，上主甲咱同在。雅各上帝做咱的要塞。